光盘大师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必须，这个是必须要吃完的，现在不能浪费粮食。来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周黑鸭，所有女生们，周黑鸭就是越吃越香，我觉得周黑鸭特别适合。最近嘛，大家看什么《且试天下》啦，对吧？大家去追剧的时候啦。最近在追什么剧啊？《且试天下》好。我现在非常想要跟腾讯说，请多搞几集。每天嘛，星期一到星期三。它是日更吗？不是日更啊，周一到周三。周一到周三每天更两集。哦。有多难？所以你现在走进去。昨天晚上等核酸，就把今这个星期的四集看完了，很好看。非常好看，你也一起看吧，小布。真的好烦哦，加更了吗？啊，加更了吗？你刚刚看完，我也是，我刚刚看完《且试什么天下》，《且试天下》，杨洋跟赵露思演的，好好看哦。而且你知道，我还认识他们家制片人，那我就每次制片发他们的那个就是播放量的时候，我就很想下面说，可不可以给我全集？啊，可以吗？但不好意思说。真的超好看，你们去试试。因为我很久没有，因为我很喜欢看古装剧。哦。但是就很久没有好看的，不能这样说，很久没有那么吸引我的古装剧了。OK。但且试天下，因为杨洋演的嘛，好朋友非常帅、嗯，真的帅到飞起来。希望娇兰可以把杨洋再请来我们直播间。所以我们就可以一边吃这种周黑鸭剧的时候，一边看好看的剧了，好不好？所有女生们，一边吃周黑鸭，一边看好看的剧了。